比起传统的采暖设备，精创新业 ARTS 系列产品具有很大的优势。传统的采暖方式通常采用暖气片或暖风机，但高大空间建筑内往往进深很大。若采用暖气片采暖，由于空气自然对流，热空气自然上升，能辐射到的区域范围很小，不足5米，热量上升聚集到建筑物顶部后又散失掉。若采用普通暖风机采暖，可增加强制空气分布功能，但是空气循环能力依然有限。靠近暖风机空间内风感强烈，温度高，距离暖风机较远处温度低，空间内各处温度和风感极不均衡，达不到舒适采暖要求，仅适用于空间较小场合。若用于高大空间时，中央区域几乎得不到有效温度提升。而精创新业高大空间专用空调吊装在屋顶，采用强制空气循环方式采暖，通过设备上部混风箱及内部高效热交换器，实现对空气的快速加热和混风均匀。利用设备顶部大风压的轴流风机，强制热空气下送，使工作区温度快速提升。热空气循环上升到屋顶后，由采用吸风式轴流风机将聚集在顶部热空气有效回收后，再循环利用。由于采用快速强制对流方式，对供水温度要求相对较低，能真正达到节能效果。